陶女士的公司在4楼，上下2层，下面办公，上面居住。她说，写字楼的中央空调是用蒸汽做动力，每年要专门交费。一张空调缴费通知单显示，从6月20号开始，空调供给为90天，产权面积103平方米，每平方米的空调费按每30天13.5元收取，总共4204元。机器老是坏，不能够给我们提供冷气，导致我们现在就没办法在这里住下去。现在这上面的空调已经是30多度了，室内的34、33，像我们4楼可能还好一点，顶楼还要热。据楼上他们的人反映，楼上就像蒸汽一样。这幢楼的8楼是顶楼，其中一家公司把中央空调的室内风机打开当电风扇用。我空开的呀，这当电风扇吹的。但你这怎么32度、33度？我们那里都33、34度了。我玻璃窗可能像北边好，我像南边要更热。这是第3次了，大概6月份的时候，6月底的时候也坏过，同样跟我们说是锅炉坏了，但是呢，隔了没有2个月又跟我们说锅炉坏了，而且每次坏，上次坏也有大概有4天左右，这次今天已经第3天了，还是没有给我们消息什么时候来。物业在电梯里张贴了通知，说8月17号上午接到绍兴镇亚热电厂停气通知，因锅炉设备坏了需抢修，对科北贸易中心停止供气。这个锅炉呢，它有一个液冷机的，液冷机的液冷自爆了，爆破了，爆掉了。这它在宁波，它是配件没有，它还要就是宁波风机厂去定制，定制好以后，它是合同昨天签掉的。我今天刚刚是那个李总那里回来，他说是要24号、25号加工好，再到现场来安装要1天时间，那么再调试一下弄一下，我估计是要1个星期。物业办公室在3楼，记者发现这里有充足的冷气。房产公司有一个办公室，单独就是有这里有空调的，除此之外都是没有的。那他们也可以自己装吗？我听说他们7栋8栋是装不了，因为那边呢，我们都是根挂的，根挂外机怎么装呢？外机装不上去的。都幕墙。那你们的外机装哪里啊？我们是平台上面，刚刚3楼嘛是平台，是跟像地面一样的。物业方面表示，科北贸易中心下面是商铺，上面是按写字楼标准建设的，没有管道燃气，没有阳台，也没有预留空调外机的位置。为了了解停止供气的原因，记者去了浙江镇亚热电有限公司，现场一组设备的风机上有个大窟窿。它就是里面用时间有点磨损，风机以后就甩出来了，就是那个叶片坏。这个用了多久了？这套设备？但是我们这边不是说用了多久，我们这边每年都要保护，每年都要维护的这一块。整台炉子我们是真正是14年来的。它是锅炉有点毛病啊，低压供气，但是停没有停的，确实是停了1次，现在是第2次。3次中间有1次是说他们管道又要修又干嘛，又让我们等，怎么改道是这样子的啊，就是比如像锅炉要检修一下什么样的，低压供气，但是油是有的，稍微温度高一点，这个是事实的。但是就是要几天呢？这没有几天，几个小时。那个有1天。几个小时是有的。多久了？我们风机厂定下来的话，因为是而且风机升级定下来大概是1个礼拜嘛。陶女士公司的空调费平均下来每个月要1400块钱，这样的费用怎么算出来的？又算不算高呢？物业的陈总提供了一份气费结算单，收款方是绍兴友通热力有限公司，用气价格是每吨374块钱。我们的情况比较特殊，是这样子的，原来是每家热电厂，我们单独祁县镇有一个电厂的，后来就是环保整治啊，那么绍兴市政府决定就是那个电厂关掉了以后，我们的热网管道就是他们的热网管道接到大和电厂里面去的，两家电厂的热网管道整合了一下以后，就是我们就相当于是通过二东家再向往大东家买气的，是这样一个情况。所以现在气贵是这个原因吗？不对啊，它是城镇加价嘛，那你通过它的管网，它要加70块钱1吨，那么他们就不是按照浙江省能源的价格定的。针对科北贸易中心的空调费，我们在6月份也曾关注过。
早在去年12月6号，物业管理方贴出的空调调查表称，因近期煤价上涨，蒸汽供应厂家开始涨价，科北贸易中心的中央空调及热水也将调整。原写字楼空调费9元每平方米，现调整为13.5元每平方米。从去年12月起，将按照新标准收费。在浙江镇亚热电有限公司的现场，浙江宝宇物业的陈总给所谓的二东家打了一通电话。加价这个省号，我们跟这么多是90多公里的热管道支撑在那儿，你说我们1分不加价，我们要这般用刑怎么弄？怎么去给他们公认呢？你们底下有多少大用户在用这个？总共有70家企业在用，都跟这个科北贸易中心是一个规模吗？不一样的，有大有小。它这个问题呢，就是这个设备的长期不保养，那么这样讲不断的出问题。我们的发函给他们也发了很多次，要求他们加强设备保养，保证用供气，但最终都没有效果。我们2台炉子哪里还有保养？我们已经有1台备着了，1台炉子只是在升级。那你这个设备保养吗？设备在升级，那我这台炉子如果在运行的话，我肯定不保养，保养不了。运行的话，我保养我整台炉子停下来了。那我那台炉子在升级。浙江镇亚热电有限公司原先有2台锅炉系统，一备一用的，另一台锅炉已经被拆了，地面上刚打好水泥墩。据李经理说，是6月份拆掉的，要升级改造。资金上只是在重组，这不是这是上层规划的事，跟我们生产上是没关系。90天要收4200多块钱，那应该给到我们就是这个服务，像这么热的天，总要给到我们一个冷气。我们被逼着没办法，我们可能会要出去订宾馆或这样的，就是希望他们能给我们一些补偿。他们多少钱一订，我们多少钱一订，正常付的，对不对？不可能他们引起的责任要我们来承担。作为物业公司，我们怎么承担呢？高总，我希望呢，就是你也能到这里来，因为我们现在人家就直接甩手说，我们并不是跟他直接合作的，那我们现在也只能跟签合同的那一方去沟通，去这样弄。因为这个锅炉坏了，导致我们现在一直住在宾馆，然后也没有空调，然后我的工作上面也没办法正常进行。这个东西我们不是出了一次问题，已经出了很多次了。我们也想有另外的一个方案，自己上蒸发器，弥补这个。什么蒸发器？就是说自己生产蒸汽嘛，就是要让天然气生产蒸汽嘛。那对不对？看这个方案可能会好一点，但是要向人民政府批过的。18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